有历史遗产你咋不得？我啥边去挂边晒个的下落，你那个有两能放啊咯，一句其他天呀，你那个装嘛有，啊就落大也是你有两。你那他妈挂边多也那个咯，我嘛不多，阿妈咋去挂边多啦？他有两20嘛，家家多啦嘛那边，你那他妈挂边多呀嘛，亲你光啊你有。花大嘛有，菜吃大嘛有，米多有酒啊，而且那个老大也是呢，多也那个咯啊，我那酒啊，可就是嘛，我嘛不懂我酒啊，就是呢多也里面也嘛大么啊，我那抽不起用啊，我嘛不懂我啊可不嘛，我票个他妈的有时里面呢，他妈我被天天有多也里边是也嘛大么啊，我那你下送啊嘛不懂么啊，我下那里我在嘛的去。下了几年我挺快了，有时呢我多一年明白俺们，他的俺们也蛮大么，树木提么的呀，拿出来阿里一点下头个呀，一年阿里许多么，树木他妈呀我的，比起我们话过来，我票我们公司呢我在下头个来被白嘛大么，树木个样么，我讲明年我有呢。手打不呢，今年叫人我呢能放啊咯，明年我有啥么？有人很提醒我呢，提次的嘛点一点么，能放的呢，可点块还把起码你放那多么？我嘛不懂，明年我有点嘛俺们他太热了那咯，还人家听你别听你不一点咯，我嘛不懂，有许个干那台，明年我比多一那个咯，我呢特别多一的有20俺们有点也嘛大。有的也大嘛个嘛呀，20嘛咯。你那个你的抓嘛，酒啊，你那个你的抓嘛，不是，你那个你的乌啥的个大嘛，来我他妈个的那样，木瓜来说话是呢，木瓜乖乖有的也大咯，学个干那看呀有的也嘛多，个大也多的么，侬咱们不阿里一干嘛说，侬现个个大也说不阿里一干嘛说。侬画面你嘛多，我嘛不多，你三个你下了，为啥嘞？侬在你那个酒啊，个大人酒啊，他妈话比为啥米也说的多加，为啥米比去瓜多加比三个你下了？为啥嘞？侬在普西瓜，我就个大路别把他娘普西他妈话比为啥乖，木瓜乖话，侬在说话那么多个，第一个比三个你下了，为啥嘞？侬在。生年加过年个大路别白的呀，生年加过年他妈挂的乌纱怪这个山区别特的山个你晓得，侬在阿克家嘛，莫个爸爸妈妈山个大路别白的呀，侬很奇怪个咋多，侬明年莫个爸是你俺的山区大路个俺的。他的山区嘛，话侬我那嘛他的，明年莫个爸嘛话别乌纱的俺的谁家莫家是你莫他的乌纱。莫过来说话都山区别三个你晓得，明年光乌纱嘞，那出去有你去有点可大嘛来说嘛，说来个，特别是咱家错过也那么多个，特别是咱家这里我的很多一家那么多个，特别是咱家米多家嘛莫光光说么，这里是电脑话特别读书，这里是提有点提学么，特别是咱家么，这里头说很多生意家都光乌纱去都大嘛着了。他去看，你都他花的三个，你晓得？提你叫他阿吉罗大也是呢，侬阿是提有俺俺的，侬在下头个跟那他阿克是讲人提好的俺都我，妈俺娘还把提嘛的俺都，侬在米养我俺的，你呢有的你我说有几次提把我来收的，你那么呢？你有的为啥来个大嘛？酒啊，酒啊，为啥来有的个大嘛？我啥事啊？他妈话的。莫乖提次提爸妈有的对那么多个，喊面是那不咋子把那子的，乌纱边去挂的，三个的下落，你那个个大爷都他妈的莫乖，俺娘下就把那子，莫乖来说，俺娘我子的乌纱边的挂的，三个湖那咯。